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姚，我们现在来打一下以前的 LV9， 好，说是以前，其实也才上个月而已啦。这边带大家用最新的科技绿谷来通关哦。那你可能会想说，王冠不是有个兽公盾吗？所以我们这边除了用最新科技以外，我们要再用以前的一个科技蛮牛二世的合体。那因为它合体的对象刚好就是兽族，这边可以带腐化龙科哦。王冠那个兽公是腐化，所以你合体之后，虽然它变成龙，可是你就可以去无视这个腐化兽公的部分哦。好啦，那这边也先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我打过的时候，我发现丫丫也已经打过，而且他还比我多拔掉了铜虎这一张卡哦。他是直接打无卡版本，大家如果有兴趣，我等一下会把连结贴在下面留言的地方哦，大家可以去稍微看一下哦。那再来这一张是木属的朗杰，朗杰在竞技场可以兑换，它是分支进化哦。那这边我是分支进化成木的。那再来就是蛮牛二世哦，也要带一个可以进关减 CD 的龙科哦，像是蛋糕这一种哦，或者是人族的武装进场有减一，因为我们需要一回合就合体哦。好啦，那剩下的话就是帮我带自己的武装就可以了，突破也会建议大家突破，伤害跟血量都会比较稳定一些些哦。第一关是不能手消木的部分，那我们这边就随便先送一康给他，然后合体让他整队变成人哦，这样子绿谷的那个队长技血量才会出来哦，要不然这边的话是挨不住一下，那就注意不要手消到木。那第一条血可以稍微洗一下，洗到朗杰可以开的时候再进第二条血。好，那我这边是已经算好朗杰的 CD 了啦，所以我就直接把绿谷开下去了哈。那注意哦，开下去的时候不要手消到木，因为你开下去场上是会有十颗木的，要自己稍微避开一下下哦。好，那这边你有叠到的话基本上都过了齁啊，也尽可能让绿谷直航可以消到五颗木。好，来接着二血这边我们就把朗杰打开哦，因为三血会突击。那开了之后呢，这边是水木同等盾哦，那你如果版面很差你就跟我一样啦，再补一个绿谷下去齁，这样子就至少可以消到水木同等了哦。那一样就是尽量去消绿谷直航的五颗木，或者是让天降消到都可以哦。好，接着第三条血不要手消到岸，那这边会有一个荆棘地形，我们就再把绿谷开下去一次哦。啊，开下去之后，暗珠看你的结界在哪里啦。理论上来说，暗珠应该是不会太多才对哦，所以这边就是自己小心避开就好了。好啊，一样，你有转到，基本上就是直接过了。好，这边带走，这边注意不要开二技哦，因为你开二技的话，血会剩一滴。第二关也会突击，所以千万别做 这件傻事哦。好，来这边超级技能重置，然后打30下之后才能造成伤害，然后不能手消火。你要打伤害的时候再不要去手消火就好哦。你还没打掉他这个那个20级还30级之前哦，先不要去做那个，对，你就是去消火是没差的哦。20级啦，他只有20级而已。好，那这边一样是打得出去。来，接着这边哦，我们开炸一下，因为这样子也可以减少一下哈、哦。我们能多偷一下试一下，我、哦、就稍微炸一下。那一样就是去转、哦。那因为绿谷有那个队员会追打克数一次，所以打这个应该也不会太久。好，来这边再多偷一下哈、哦。好，就注意不要手消木就好。哦，我这边抓角色猪，因为那个哈、哦、前面几下。不保证伤害够啦，就让最后这一只哦去打大力一点。好，要记得消到才会追打哦。好，就他天降木其实蛮多的，所以这边伤害应该是足够，不抓角色猪应该是也够啦。好，来接着这边的话哦，不要不是哦，他是单级多少五亿嘛哦，那这边没有手消进任何东西，我们就直接转就好了。啊，反正两回合内把他带走，因为他是越扣越强，初始是扣 50% 哦。好，这边看起来伤害不太够的情况下，你就是去把角色猪抓出来哦。这一关也是有击碎龙科，也有超级技能重置哦，所以绿谷应该还 OK 啦，生存力还足够哦。好，然后这边运气很好，有一个满板在。我这边结界可能比较倒霉一点点，刚好其中一个队长的直航不能天降哦，不过这边还是有打穿过去。来，接着是八康，那这边八康绿谷是可以直接无视掉的，所以你就直接三回合内去把它带走就好。哦，这边也不用害怕。好，那看你自己有没有要去把那个 combo 拉高啦，因为他这边还有一个同等盾哦。好啊，卡猪，所以我就再多偷一回合，这边是光暗同等。
好，啊，这边等 CD1 再把它带走就可以了哈。总之这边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啦，哦，你有转到的话，基本上伤害是够啊，是因为我已经拖到最后一回合，所以我再抓一个角色猪出来，这样子会比较安全一些些哈。因为我怕就是一波带不走。好，不过看起来伤害非常足够，没问题。那接着就来到王一啦，王一第一条血是暗珠尽消哈，然后数字盾19颗，又给你一个超级技能重置。啊，这边我们先拖一回合，静观是 CD 2哈。哎，如果暗珠太多的话，你可以把暗珠移到角色珠下面哦。那这样子的话，角色珠就可以直接把它盖掉哦。那这边就是去转19。好，把木放在绿谷那边哈，这样让它天降下来刚好消到一组五颗。OK， 这边一血就直接带走，那接着二血的部分就可以慢慢去洗技能。这边是光暗心同等盾，同时要手消全光哦，然后还要大于石康，它大于石康是给你附在左上角的负面 buff 哦。不过石康对绿谷来说还好啦，因为绿谷会天降嘛，所以这边的话。比较不会被追打到啊！要怎么洗技能？一来就是不要去转同等，那二来就是不要手消全光哦。这边洗技能方式很多哦，那我们就是洗到同虎跳起来可以用。好啦，不过如果是丫丫那个版本的话，应该只要洗到基偶可以用就可以了吧？哦，就是合体的那一只啊。好，这边是把三只都洗出来哈，朗杰。哦，然后基偶还有那个同虎我都洗到跳起来，所以这边可能花稍微比较久的时间。哦啊，你可以看到说我基本上就是稍微去那个啦，哦，尽量去区隔开来。哦啊，不消到同等，你也可以跟我一样就是这样去叠珠，因为它是算手消哈，哦，所以你去叠珠的话，一来是不会影响 combo， 二来是嘿你那个版面也 OK， 哦没事哈，哦。好啦，不过这边要特别注意一个点，就是它也是有腐化的部分。哦，所以如果你他的腐化就是手消全光啦，所以你其实伤害是有在打出去的，只要你不要打太大力的话，应该是都还可以洗才对齁。就是如果你有转到同等的话，那个伤害是会 A 出去的。好，总之这边就是洗到同虎跳起来，大概六回合吧，第一条血我们偷了两回合嘛。啊，这边你有看到我都是33在转，因为这样子的话也可以增加原本手消的 combo 数，然后绿谷再天降下来，哦，combo 就会接近10。好，有没有？这边就一个 A 出去，差点就不小心打掉他了。他的血是13.6亿，然后我打了12亿多出去，差点就把他 A 掉了。哦，所以那只合体的输出还是很可怕，要注意哈，哦。啊，我这边准备要把他带走了。这边就转一个同等，好，这边刚好也超过石康了，那就是直接把它带走，没问题。好，那最后一条血就是直接用那个腐化的部分了，那这边你可以把技能全开了啦，啊，全开的同时记得不要手消到暗珠就好，哦，那尤其是基友两招都开下去，不要客气，刚好把那个负面 buff 都挤掉，那这边的话最后就是靠基友一个 A 过去这样子。一个应该算两个啦，就是合体一起 A 过去齁。好，这边就是去转直行，其实这边要33转也可以啦，但是我会推荐转直行的33，因为这样才吃得到升华齁。好啊，记得不要手消暗。好啦，这边的话就是绿谷初九过这个兽公盾的 LV9， 给各位做一个稍微的参考啊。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也都非常欢迎大家自己来挑战看看。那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会啦，拜噗。